因为两人的地位悬殊，所以石顺的父亲并不赞成他们的恋情，这让石顺非常的难过。石顺为了避免违愿父亲的意愿，最终悄悄地出家到嵯峨的往生院修行。年仅19岁的他成为了僧人。在恒迪得知此事后，四处寻找石顺，但是都被石顺拒绝了。最后他也选择了出家，进入了法华寺修行。不幸的是，因为爱情的伤痛，恒迪很快就离开了人世，所以恒迪堂安放了恒迪的雕像，以纪念这段动人的爱情故事。朋友们好，今天呢，我们来聊一聊奈良的尼姑庵法华寺。这座法华寺呢，是日本历史上规模最大的尼寺，也是奈良时代国分尼寺的总寺。我们先穿越回古代的中国隋朝，那时隋朝的文帝杨坚建造了大兴善寺。这座宏伟的寺庙在当时来说可是一个大手笔。接下来的唐朝，武则天建造了大云寺，中宗建造了隆兴寺，玄宗建造了开元寺。这些壮丽的寺庙不仅仅是宗教的中心，也是当时皇帝展示权威和信仰的重要象征。那么为什么要提到这些呢？原来这些寺庙都为后来日本的圣武天皇提供了很大的启发和参考。在公元737年，日本的圣武天皇颁布了一道诏令，要求在全国各地制作可以供奉的释迦如来像和2尊菩萨像，还要抄写大般若经。3年之后，他又颁布了一道诏令，这一次呢是要求抄写法华经10部，并建造7重塔。这些行动不仅仅是为了弘扬佛教，它的背后还有更深远的政治意图。圣武天皇希望通过佛教来稳定政局，促进社会的和谐。正是这些措施，最终促成了被视为当时日本佛教寺庙体系的国分寺和国分尼寺的建立。也正是在这个背景下，法华寺呢成为了当时国分尼寺的总寺。法华寺呢位于奈良市的法华寺町，这所寺院呢建于1300年前的奈良时代，是当时日本的第45代天皇圣武天皇的皇后光明皇后发愿而建。法华寺的正式名称是法华灭罪之寺，意思是通过法华经的力量消除罪业的寺庙。光明皇后的父亲也就是藤原不比等去世之后，光明皇后就将自己从小居住的地方改成了皇后宫。因为皇后信奉佛教，逐渐呢，皇后宫慢慢演变成一座皇室的寺院。这座寺院呢，便是现在的法华寺，这便是法华寺的起源。作为日本历史上规模最大的尼姑庵，法华寺呢，专为女性修行佛法而建。历史上，光明皇后以她的慈悲心和善行而闻名。她创建法华寺的初衷之一，就是希望通过信仰和修行，帮助众生消除罪业。在这里，光明皇后鼓励尼僧们研习佛法，并树立女性成佛的典范，达到成佛的目的。法华寺是当时日本国分尼寺的总部，地位呢和当时的奈良东大寺相同。此外，光明皇后还在天皇去世之后，在法华寺为天皇祈福。法华寺的南门是一座装饰繁复的桃山时代风格的建筑，屋顶采用切气灶的设计。这座四角门的结构特色鲜明，门的上方装饰精美，兼顾了整体的美感和稳定性。从门的两侧来看，结构复杂，层次分明，看上去华丽细致。门的支撑部分呢，设计也十分的传统，看上去呢是一种复杂的木构件结构。整个屋顶是传统的木瓦漆覆盖，整座门呢给人一种传统、古朴、自然优雅的氛围感。这所门呢，在平常都是关闭的状态，只有在特别纪念活动的时候，或者是有法会的时候，才会对外开放。在南门的东侧还有一道大门，叫做赤门。这座门呢，建于江户时代，是现在寺庙的主要出入口。我们游览寺院呢，就是从这座大门进入。另外，在法华寺驻地的围墙上有很明显的5条线条，这种线条的装饰呢，象征着寺庙与皇室的深厚联系。这样的设计通常用于皇室和社家的寓所，代表着皇室的最高规格。根据等级的不同，墙上可能是3条、4条或者是5条线的装饰，其中5条线的装饰呢，代表着最高的规格。法华寺的本堂和南门是由丰臣秀赖和他的母亲殿殿在桃山时代的1601年捐赠时重建的。本堂部分的结构采用了天平时代和镰仓时代的古老木材，其屋顶延伸出的优美曲线和左右的帘子窗体现了天平建筑的大气风格，而梁柱、雕刻和须弥坛上的金具则展示了桃山时代建筑的华丽特色。在进入江户时代后
后水尾天皇的养女高庆尼入寺，法华寺呢就成为了尼门迹寺院。我们经常在日本看到某某寺院有门迹寺院的标识，是指呢寺院是由皇室或者是贵族出家修行的寺院，通常具有高贵的地位和重要的文化宗教影响力。法华寺自瑞尊时代以来一直保有在真言律尊中的门迹寺院地位。瑞尊时代呢是指日本镰仓时代由高僧瑞尊主导的佛教复兴运动，对法华寺产生了重大的影响。然而在1999年，法华寺恢复了创寺时的独立状态，并且以光明皇后的名字命名为光明宗，从而脱离而独立。2010年5月6日至8日，法华寺举行了光明皇后1250周年的大圆寂法会。此外，本堂正面在昭和58年，也就是1983年建立了一座八角灯笼。这一座八角灯笼呢，令人联想到天平时代的初见风貌。每年的4月1日至7日，本堂会在本尊前摆放55尊善财童子像，举行盛大的除秽式。在这一时期，本堂的庄严气氛会被春天的气息所包围，显得格外温馨。我们现在看到的这栋建筑呢，被称为浴室，相当于现在的桑拿。现存的建筑呢，是在1766年时重建的，内部设有灶台和浴室结构，使用草药进行蒸汽浴。这座浴室直到昭和时代还在使用。这座浴室有2个非常明显的特点，首先呢，它是蒸汽浴，而非普通的沐浴形式；其次，它是为平民而非寺院的僧侣而准备的，这使得它与其他寺院的浴室大不相同。古代寺院的浴室呢，通常是供僧侣洗浴洁身的地方，而法华寺的这座浴室呢，是光明皇后发愿为平民而建造的，体现了她愿为众人洗去污垢的精神，是日本古代福祉设施的雏形。我们从东门走进寺院，在池塘边矗立着一座散发着优雅氛围的钟楼，钟楼的鬼瓦上刻有庆长7年的铭文，细节展现出桃山时代的建筑风格，推测呢与本堂和南门是同时期重建的。它的屋檐大幅弯曲，下摆宽阔，给人一种轻盈的感觉。钟楼里的古钟虽然没有铭文，但是钟声呢却能传得很远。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一栋茅草屋顶的建筑呢，叫光岳亭。法华寺的光岳亭呢，是以梅林而闻名。这座建筑是从奈良市的月赖村移筑而来，由月赖村的居民建造。移筑的年份是1971年。建筑移筑的原因呢，是出于对日本传统建筑的保护。虽然名字为光岳亭，但其建筑风格呢，是一座拥有优雅圆润茅草屋顶的建筑。深深的屋檐以及自然风味的梁木、烟熏竹的天花板、勾玉形状的灶台，让人仿佛置身于古老日本传说的怀旧之家。在光岳亭的南侧还设有茶室庆久庵。这一栋建筑呢叫护摩堂，是在2004年重建的。这座重建的护摩堂是自室町时代护摩堂倒塌以来首次重建的建筑。法华寺的护摩法药旨在消除民间的病痛和灾厄，祈求人们的幸福和安康，始于光明皇后亲自诵读法华经的时代。法华寺的护摩法药呢，曾是全国寺庙中唯一能将祈福的神符献给皇宫的寺院。每月的28日，法华寺都会举行护摩法药。这座建筑最初是位于法华寺赤门外的寺庙飞地，现在已经移筑到了赤门的东侧。它被称为横笛堂，因为安置了现在本堂供奉的横笛像。最初呢，它是供奉阿弥陀如来的庙宇，承载着古代阿弥陀信仰的一部分。作为现存迦兰中最古老的建筑之一，它建于室町时代以前，内部的装饰中呢，还保留了镰仓时代的风格特征。平安时代的将军平清盛，他的女儿建立门院，身边有一位侍女叫做横笛。这位侍女爱上了北面武士斋藤时顺，因为时顺从小侍奉将军，后来成为宫中警卫的武士，所以地位是远远高于横笛。因为两人的地位悬殊，所以时顺的父亲并不赞成他们的恋情，这让时顺非常的难过。时顺为了避免违愿父亲的意愿，最终悄悄地出家到嵯峨的往生院修行。年仅19岁的他成为了僧人。在横笛得知此事后，四处寻找时顺，但是都被时顺拒绝了。最后他也选择了出家，进入了法华寺修行。不幸的是，因为爱情的伤痛，横笛很快就离开了人世，所以横笛堂安放了横笛的雕像，以纪念这段动人的爱情故事。
法华寺最西侧的建筑呢是慈光殿，又叫宝物殿，是在1979年建造的，主要用于展示法华寺收藏的佛像、佛画和经卷等珍宝。每年的秋季呢会进行公开的展示，里面有许多值得一看的国宝，例如释迦如来佛头雕像。这尊佛头雕像呢被认为是释迦如来坐像的头部，高约81公分，佛头呢是用桂木制成的，整个表面都涂上了漆箔，但是眉间的白毫和头部的罗发已经缺失。这尊佛像的眉毛和鼻梁清晰，眼睛细长，脸部丰满而有光泽，展示了天平时代初期的佛像风格。不过关于它的具体制作年代仍有不同的看法。国宝级的阿弥陀三尊像以及童子像，这是由3幅画组成的罕见的来因图，据说呢是光明皇后临终时所用的佛像。正中央的阿弥陀如来画的最大，占满了整个画面，高呢是186公分，宽146.4公分。其他2幅画呢分别是捧着莲台的观音菩萨和撑着宝盖的势至菩萨，以及举着幡旗引着菩萨们前进的童子。这组画作是平安时代最经典的净土艺术的经典代表，被誉为日本绘画史上数1数2的杰作。护摩堂的本尊呢是不动明王，这尊佛像是由身居宝山寺的中心祖师湛海法师所创作的。不动明王被描绘成一个充满活力的年轻形象，背后燃烧着熊熊火焰。湛海法师的雕刻不仅符合传统的仪轨，还表现出强烈的精神力量。湛海法师呢是江户时代初期的人，他对不动明王有着深厚的信仰，终其一生不断的雕刻不动明王像，以表达他的虔诚和热情。接下来是镰仓时代的文殊菩萨骑狮像。这尊佛像呢坐在莲花座上，莲花座背后有狮子的形象，佛像左手拿着放有经卷的莲花，右手握着一把宝剑。从装饰的风格来看，这尊佛像被认为是镰仓时代中期的作品，与瑞尊复兴法华寺的时期相同。通过 CT 扫描发现，这尊佛像的内部藏有约180件物品，包括舍利容器和轴卷等。法华寺的这一尊是一面观音像，高呢仅仅只有1米，以优质的榧木制成，呈现出檀像的风格，展现了木材天然的纹路。特别是佛像背后那罕见的莲花花蕾和莲叶构成的背景，犹如耀眼夺目般的佛光一样。传说来自印度的佛师根据光明皇后的形象进行了雕刻。当你仰望昏暗的厨子中那清晰浮现的11面观音时，它栩栩如生的形象会让你感到陶醉，因为长期以来一直是密尊，因此保留了初次建立时的原貌。其清晰的面容、微红的唇色，以及轻轻拿起的天衣边缘的长右臂，给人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右脚似乎是随时可以踏出，仿佛他正朝你走过来，这被认为是他正在踏足莲池的姿态。通过拿着天衣的右手和从莲台伸出的挺立的右脚的大拇指，你可以感受到他轻盈的跃动的心意。佛像雕刻的动态捕捉到从静止到运动的瞬间，这样精湛的表现让人难以相信这是一尊仅高1米的小型佛像。